鸡排菜，方便腌制入味。炒料准备有葱姜蒜末、泡椒、青红小米辣、洋葱、火锅料、花椒。我硬的的。腌制好的烤鱼清洗好，这不是的打开下架子，避免粘连。加一点清水，配菜断生，放入鸡精白糖。要得了，就这个鱼，我厚几脸皮问你们要个小红心，你们会给吗？现在机会就来了哈，只讲五块钱一斤了，终于扯起了。下入葱姜、花椒、料酒，焯水去腥，水开后捞出来用清水洗干净。只讲盐，我是只讲汤。